的郁金香，这世界是真美丽。小兔子感叹道：“如果它们是胡萝卜，就更可爱了。”妈妈说：“我可以用胡萝卜换郁金香吗？”小兔子问。“不可以的，我们是兔子，只能喜欢胡萝卜。”快看，那些黄色的胡萝卜，这世界真是美丽。小兔子感叹道：“如果它们是郁金香，就更可爱了。”小兔子说：“我可以用郁金香换胡萝卜吗？”小兔子问。“可以的，孩子。奶奶曾经告诉我，郁金香也是胡萝卜。”